压抑了10余年的仇恨，果然没有让我们失望。今天起，由恐惧来统治这座城市。夫人睡得可真安逸啊！你还去见他？你究竟还有什么不满？还成天带着他送你的东西？我到左司马府的时候，那人已经撤退。他轻功上乘，我追不上他。李大哥，保重。此人轻功了得，又能利用毒蝎门，想必是姬无业手下百鸟的一员。追根溯源，我能想到的只有一个：乌臼。既然乌臼已经杀了左司马，得到宝物，毒蝎门为何还要找你？你是说他尚未寻到宝物？不好！你是谁？一个要取回自己东西的人。师父君欠了你什么吗？你装什么糊涂？那可是我们兄弟从你们火羽山庄得来的宝藏。
长！刘毅杀了我兄弟，私吞了宝藏，你会不清楚？他的事我从不过问。你身为火雨宫的后人，刘毅这么做还是为了你吧？快点说出东西在哪儿，否则会让你生不如死。乌臼大人要知道宝藏的下落，可以问我，何苦欺负一个弱女子呢？又是你，真是阴魂不散。乌臼果然喜欢在王者之地徘徊。上次来司马府已经带走了一条命，还不够吗？刘毅虽死，债还没还完，东西我要拿走，他的命我也要拿走。你跟紫兰轩还有一笔债没结清呢。这么不懂得怜香惜玉，小心遭报应哦。像我这样常年行走在黑暗里的人，早已不相信什么报应。命都快没了，东西在哪儿？真的那么重要吗？这件事究竟与你们有何干？为什么？作为一个杀手，你的为什么太多了。人为财死，鸟为食亡。这句话似乎在他身上显得更可悲。谢谢二位相救。夫人不用惊慌，会有人来善后。怎么会是这种地方？大人提出的要求很特殊，一般的货色很难达到。希望不会让我失望。我保证，这次一定很特别。就是这里了。哎，怎么都是水呀？弄得这么潮。这是有原因的。到底这是什么？耐心，大人，耐心。